入住自己设计的200平法式大平层，走进我的家，你会发现每个角落都透露着一种法式的优雅。从精心挑选的家具到墙上的装饰画，每一样都诉说着家的温馨与和谐。而家的心脏无疑是这间融合了中西文化的厨房、中式的灶台、西式的岛台，它们不仅承载着烹饪的记忆，更承载着家的温暖与幸福。还有装满了新鲜食材的永生503 ITP 冰箱，为我带来味觉和视觉的双重享受。它60公分的超薄机身设计，就像是为我的橱柜量身定做，全部嵌入不突出，加上底部散热系统，可以和橱柜紧密贴合，不仅节省了空间，还让整个厨房看起来更加整洁。冷月白的轻奢面板更是完美融入了我家法式奶油风设计，而且即使是嵌入，也能做到大于108度的大角度开门，大开大合，平时拿东西都很方便。我一个人住，东西经常吃不完，就会放在冷藏区。它的 ITP 主动除菌急速净味技术，可以主动释放负离子，就像给食材穿上了一层看不见的保护衣，避免细菌突袭，让我吃得更健康、更安心，也不用担心会有难闻的异味。每次打开冰箱都是清新的味道。它的冷冻区也能做到全方位除菌净味，肉类海鲜、素食面点都囤得更放心。我还特别中意它的蓝光 SPA 养鲜功能，就像给果蔬开启了一个小型的日光浴，让它们即使在冷藏室里也能享受到光合作用，保持新鲜。就像上个礼拜买的番茄放到现在，切开一看还是那么饱满多汁。它的储存空间设计也非常精细，各种食材都能找到它的最佳位置，这样整理的井井有条，看起来就特别的治愈。冷冻区的零下31度冰封锁鲜模式也很值得一夸，急速冷冻能让我最爱的牛排保持在最佳的状态，即使冻了大半个月，解冻后还是那么鲜嫩多汁，就像刚买回来的一样。还有个灵活百变的宽幅变温区，可以在5到零下20度之间自由调节，冷藏冷冻按需选择，为食材打造专属自己的小世界。自从有了这台永生503 ITP 冰箱，让我的家更具有法式浪漫的色彩，也让我享受到了理想生活的舒适感，谁能不爱呢？